嘛呀吼，先看最近这个月的新闻吼，这恁知影嘛吼？中华民国今年的1月1日走去美国刚升级，啊，美国国务院讲啥？不服美国政策，唔是安尼啊，过几工啊啦吼。美国在哪些讲升级事件不可以重演，后摆不准搁跌，美国只要刚升级。啊，咱来问啊，啊，啥物啊袂使去？中华民国啥袂使跌？美国刚升级？真好，伊毋是国家嘛？其实上重要是啥？美国无承认你是一个国家啊。啊，你想来使走，我只甲他生气，那安尼，对不？吼、哦，啊，一个中国政策嘛，美国承认的是倒一个中国？对嘛？北京迄个政府嘛，中华人民共和国嘛，绝对毋是中华民国嘛。我无承认，无承认你，啊，你来走，我只甲生气。还是足好胆嘞！我感觉奇怪，中央民国想要干做这款代志，不然咱去看。哎、欸，这个美国之音哈、啊，这是美国近那是因一个电台啦。啊，其实吼、哦，即马大家都有网络嘛，所以这新闻啥个拢放伫网络顶头，恁也使去看。我感觉这个美国之音哈、啊，你也使看，但是你去的时候、哦，你看到是简体字。啊，你看到简体字，你就叫伊讲，哎、啊，强爱变的，我不爱看，错了，是安怎？伊是要予全世界华人看嘛？啊，即卖全世界中文是简体字，也是咱个繁体字。大家拢嘛看中迄、那個、中国迄边个简体字嘛？即卖耳音迄边个简体字，无人要去学繁体字啊啦。所以伊拍出来哩拢是简体字。啊，我有甲改过，我改这个繁体字，所以哎，恁、欸、看起来较习惯。吼、哦，啊，即、這个美国之音顶头的即个报道吼，我感觉恁也先来看嘛呀。有当时有阁有一寡访问啦吼。伊无偏中共呢，伊嘛无偏中华民国。我感觉吼，伊较中立啊。其实伊是徛伫个美国立场去看世界华人的代志，所以伊无偏中国嘛，无偏中华民国。恁会使看嘛呀？恁有兴趣吼？好来，啊，共款伫即个即几工个新闻吼，伊顶头做一个问卷，但是我要甲恁讲吼，你咧看人问卷的时阵吼，你毋讲啊，上侪人佮。见得到，不一定。你要改判断咯。我讲一遍，你来这学到的物件，你要去思考判断。你若来民政府内底吼，你若无安尼做，足危险的。哦，我阁甲你后壁，我阁甲你讲是安怎，你一定要思考判断，莫对人行。哦，来，美国哎，他们讲唔对，台湾驻美机构，唔是台湾驻美机构啦，是中华民国驻美机构啊。嘛，伊嘛无大使馆，是安怎是驻美机构，这有问题啦，咱不管吼。其实是中华民国去遐讲升级，引发争议。你认为此举应该不应该？好、哦，头一个选项应该，因为中华民国依然存在于台湾。敢有？咱是有中华民国管不唔对啦，但是中华民国已经灭亡了嘛，对不？好、哦，再来，不应该，因为美台关系是非官方性的，对不对？对哦，这是对的哦，所以。哎、欸，所以我感觉，哎、欸，网络顶头有人选这個，嘛是大部分人知影嘛。干那啥人甲咱骗？干那中华民国去甲咱骗？伫内底，伫咱台湾岛遮吼，骗咱台湾公百姓。啊，出去外口都唔敢，家己救起来。我嘛，有够够恐怖吓，有够恐怖的啦哈、啊。真正输啦，我骗你，真正输啦。好、哦，美台关系是非官方性，你袂使去遐讲升级嘛。哦，啊。第三个无所谓，升不升旗，小事一桩，无关大局。这上少人见了哈，升不升旗重不重要？你一下猜给你表示啥货？是国家的代表主权呢？你那是两方面有正式的邦交哦，你伫个你家己迄个大使馆内底哦，你讲升旗还无话讲嘛？啊，你无邦交啊，你怎样猜去？你走去人别个国家讲宣示主权，那真好大啊！后来，咱过来看这哈、個，诶、啊欸，来上家来哈，咱、啊、来看中央民国到底是安怎做的哈、啊？去办升级，啊，伫台湾嘞。台南袂使我下手，八里啊，八里哦，警察八里哦，啊八里哦，警察八里哦，不要了，你们干什么？你还记得无？2008年，中国决赛单分人在台湾，中华民国国旗被迫害，我
五星期颠倒公然来飘扬，五星期却公然飘扬，却公然飘扬，五星期却公然飘扬，五星期颠倒公然飘扬，却公然飘扬。你还记得吗？连中国的美容来台湾，中华民国的国旗煞要徛起扛起来。好，来，短短而已。2008年，陈云林来台，迄阵啊几月份？你会记得吗？十一月份，马英九上台啊未？上台啊，520的就职啊嘛。伊一起来了，开始全大改变。嘿，你有感觉足奇怪的吗？伊若拄着中国人哈，伊就家己机啊收起来，就算伫家己的地盘，上无即马当然阁是你互你管的嘛，对不？哦，伊就家己机啊收起来，走去美国共升级。那安尼嘞？你讲歹安怎？我讲歹安怎？你将心错乱嘛？爱想安干咧做？啊？中国官员团体在场的时候，中华民国官员或警察，即使在自己的地盘上，就主动把国旗收起来，自我阉割。哦、我足惊中国的呢，嘿，对不？啊，走去美国人升级，爱想嘛？精神错乱了。没有错乱，绝对没有错乱，一定是有一个原因。什么原因？内心已经统一了嘛。中华民国马英九政府绝对知影，已经无去了嘛。伊就是要甲中国统一了嘛。心里面已经统一了、啊，所以啊，一边老大来，家己啊收起来。啊，谁咧维护中华民国？谁咧讲？中华民国袂使收？系讲台湾人，啊，无大咱去互骗啊！生了生六十几冬，今年第七十冬啊！外口遐个人无来上课，搞不清楚啊，对无？吼、哦，中华民国有够厉害啦！啊，真正有够厉害，但是真正有够衰啦！啊，拢欺负啥人？欺负台湾人！啊，台湾人拢欺负甲戆戆安尼，正常个，正常个。啊，吼、哦，来，过来哈，咱来看最近。我新闻啦哈，这高铁拆改案您知影嘛吼？朝野否决，蓝委18-0倒戈，一框石奇迹。啊，伊讲啥？伊讲无拆改哈，高铁会破产。啊，其实是安怎？曾明忠因家己的金管会主委讲吼，高铁不会倒，银行团债权可以确保。你无拆改嘛，袂倒打。安那呢？啊，是安那呢？平平一个政府内底官员。那讲无共款的话，爱倒打袂倒打，袂倒打，因为正是咱们吼，这已经差到就迄个，顶头迄啥，电视顶头遐名嘴啊，哪个都要差，把资料调调出来，提出来共讲，讲足清楚的。啥人要高铁倒打？你倒打了吼，后壁5000亿以上的利益啊，要啥瓜分？甲财团想要讲要瓜分，啊无要食去，所以后来吼来破产，甲你拆解。够恐怖的！你若有兴趣，会使去，应该网络顶头拢是个录影啦，你会使看。好，过来，郝龙斌流浪摊，隔壁烦恼到底长空。这是什么话？新闻，这是一个四大运啊。柯主任啊，四大运花200亿，请问花完以后我们可以得到什么？我第一次吓一跳呢，奇怪，竟然没有答案。两摆开了啦，空空，什么拢无留落。足恐怖，那做遮好大哈！啊，即摆柯文哲咧堆啥货？咱最近有看嘛新闻嘛，咧堆啥货？五大弊案对不对？五大弊案我看吼，迄一个弊案啊，几百亿吼，啊五大弊案到来，我几千亿个。若毋是柯文哲上台了去做了台北市长，即个物件拢袂走出来呢。较早遮拢无通看，讲这是机密，含迄台北市的议员要调资料嘛，我互因看。啊是柯文哲起来了，把这些物件开始讲，开始公开，咱才知影呢。中华民国政府有够恐怖的，安尼70年，安尼干恶干恶干恶，恶到今嘛，已经破产了嘛，其实已经破产了，是安怎？还袂真正白坑尔嘛？所有的什么农保、健保、劳保，到尾拢嘛破产，系啊。阿妹走去变性苗哦，变性苗哦。哎，愈要走愈急啊，愈恶愈多，愈恶愈急啊。
哟，哎呀。对啊。哈。哦，够嗨啦！哦，好啦，好啊，赶紧看这下新闻，啊，过来，啊个哈，国民党有够烂的，民进党有较好吗？来，这是台南市的代志哈，市长抵制议长，台南政坛吵翻天，是安怎？大声人讲，我不爱入去议会内底啊啦，我不爱叫恁咨询，是安怎？因为民进党内底有五个议员走票，去共投给遐。到国民党的嘛，李全教嘛，这五个是哪来招票？对嘛，你一定是共收钱嘛，你卖票收钱嘛，你只系去投国民党嘛。民进党有较好吗？我甲你讲，几十年啦，安尼两，民进党起来迄阵啊，甲即马嘛已经有三十档啊啦，三十档同款做咧搞，做咧搞，搞到拢乱去啊。好啦，啊，这就是一般。大部分的人安想嘛，对不？好，好，再来我也讲，但是咱入来民进党了，阮就无去中央民调内底甲投票啦。去年的十月份绝对无甲你投票啦，投票你搞好你钱笑的，你是爱投票是要叫你出来甲做代志，我有付你薪水，什么我得爱个钱哦你，哪有安尼？对不？好，好来，啊，李全教社会学嘛，哈，总干事庄脚起诉啊，啊，这是啥？台南市副议长郭信良起诉受贿，这个副议长是民进党的，当然也被判决啦。但是对这个新闻，咱就知安怎。我讲实在啦，我啦，今麦也未入来民政府哦，我看到这，我就气死。对，马又上来了，我就气死啊。我捌伫个迄个大学校教书啦。教材了吼，慢记者上来看，所有的做法，刚开始收机啊，我就知影，伊就是要统一了嘛。迄阵我想啊，台湾已经无希望啊，今年我无骗你。迄阵我想台湾无希望，好加在尾也拄到民政府哦，台湾够一条路通行。那无拄到民政府，我啊，我歪插你啊，我过我家己生活，中央国插你，无希望，真正。啊，较想影中央国是无希望啊，啊，台湾人有希望啊。哦，台湾人有希望，来。啊！你来学三天啊啦！我跟你讲，你爱时刻判断啦。来个家人跟你讲的，我爱啥物跟你讲啦。你的亲戚朋友介绍你来，这边的江苏跟你讲的，无人跟你骗，但是你爱家己时刻判断啦。这物件你也要用啊，袂使人讲啊，你就对的，到尾也对人行，对人行。民政府今麦吼已经通过迄个嘛，敢若法律了嘛吼，敢若两项刑法敢若两项，死刑甲鞭刑的。啊、你若不要输个判断，对人讲是讲伊强陷害，你毋是强变的强变变的，系啊。后来三工啊啦，啊恁认为台面这种是真的吗？啊你有看到证据吗？证据伫倒位？哈、啊，身份证。好，啊，美国伫后边支持吗？啊，你就看到美国，啊，即几工也无美国人徛伫遐，你看。好 ，ESNG 啦，好，好，好，对啦，好，来，好，好，来，啊，上重要的吼，我想一般人会想这句啦，会成功吗？其实吼，照你讲吼，对的代志都爱叫你做，唔是讲爱成功也未成功，啊，未成功就卖做，唔是安尼嘛？但是咱大部分人的心理都是，啊，若未成功，啊，做要创啥？对不？所以啊，这句话其实我认为对大部分人来讲嘛是真重要。所以我问这句：会成功吗？会吗？嘿，我爱足变啊，爱足紧的啦，真的。嘿，爱足紧的，我无骗你。好来，我看到是啥货哈？这呀哈，这是我看到。啊，佫有啦，其实佫有其他的物件。我无逐条讲啦，我大概甲恁讲一下呢哈。第一条，三年外来我无看到任何骚扰。其实，我是五月，2011年五月加入的哈。啊，我爸爸是2011年一月啦，啊，到即马已经满四冬啊。我还记得哈，
我迄阵啊，高中的时阵，高中的二年吧，阮爸爸就开始加入党外，过来民进党是主动，伊就随加入民进党。加入民进党了，发生什么代志，你知影吗？我想咱这内底应该有蛮多人啊，早期最早就加入民进党。加入民进党了哈，中华民国警察定早来阮家。我迄阵啊，逐天拢在上课呢，我阁看了两遍，警察来阮家，啊，表示我无在时，一定阁有来嘛，唔知来几遍。啊！我看会惊咧，我迄阵啊，细汉囡仔，我也知影虾米货啊。阮家发生虾米代志，想咱警察来阮家，我要把家里民众警察来咧。咱台民政府是要创啥货？咱是要请你中央部离开咧，对不？请你美国来，你家己来，你来占领。啊，阮要啥？你甲政府搞，阮要来管阮家己台湾人民。讲较坦白，咱是要消灭中央民国啦。当然，咱袂使直接甲台掉嘛，对不？讲较坦白，咱是特别消灭中华民国啊！我要甲消灭掉，奇怪，阮即马哈，中华民国无一个警察啊，无一个官员，敢来阮家甲阮啰里啰嗦，敢来敲电话甲阮吵的，拢无。我感觉这点我就讲，哦，足太神奇。这后边一定有啥物力量哦，含中华民国都惊伊啦，比是安尼啦。哦，好，啊，其他只啦哈，这我无特别讲啦哈，报纸搁要看啊，咱诶找的时阵搁会看报纸。看三大报第一版可以看哦，过年初的时阵吼、哦，大概使看。啊，其他只我无特别讲啥话哈。第七点上重要是这個啦，我来只哈上初级班哈上完了哈，我感觉一想法，什么想法你知无？三字，啊，无可能啊。想啦，这个我讲的嘛，我2008年看到。卖叫上来啊！惨啊！要统一啦！咱台湾民人民家己选出来总统，啊，比上大权力的总统，家己都要统一啦！爱搬老百姓，咱创啥？所以我主要是讲啊，就算你讲的是真的吼，嘛不可能啊！我哪不爱插伊，你知影？我哪不爱插伊？啊，结果咧，阮爸爸来上高级班啦，上了上完了，阮甲讲，你爱去上，你爱去上课，想去上课要创啥话？我知影迄阵仔咱有录影啊，我怎啊甲迄进前迄几期的高级班咯调出来看，佫袂歹，佫趣味啊。好，我来上课。好佳哉，我有来上课。咱上课拢三工嘛吼，啊拜六下早时啊要去食饭啊，啊要食饭时看到咱迄秘书长啊，甲一挂科长在走人，我紧来翕相来翕相。我想奇怪，你是安怎要翕相？伊是要翕大头照哦，唔是要翕团体照啊？因为迄阵仔伊拢摕着。身份证啊，我嘛摕着啊。我想奇怪，恁摕着身份证啊，你是去想要翕啥物？哦，结果咧，我不爱插伊啊，因为伊嘛无熟识我，我甲伊嘛无熟识啊。哦，我落去食饭啊，食饭了就上课啊。秘书长就讲啊，讲美国迄边吼，本来是讲大家做伙申请啦吼，但是美国迄边叫人家哥仔哦，先申请旅行证件啦。我听者，我书底下看到的，甲你上课时阵台面上甲我讲的，倒起来哈呢。你阵啊，我咧相信讲啊，后壁真正有美国咧支持，啊，后美国咧支持啊，一定成功。你阵啊，我真正相信咧。啊，若无较早啊，你讲你做你讲咧，那真正假的。咱拢是共款嘛，你爱认为讲你真正有看到证据，是毋是？真正成功，我就要对你行啊，本来是安尼啊。吼，对阵啊开始，我才真正认真去讲讲，今日走登。结束了，打电话甲阮哥哥、甲阮姐姐叫回来，看，甲因讲我伫只二楼啥会看到啥会，讲我清楚。后来，国际的办公室这个哈，足特别哈。初级班的时阵啊，我要来上课，我爸爸讲袂清楚，伊讲讲伫个大坑国小附近啊。我咧坐计程车坐到大坑国小，啊落车了也惨嘛，过来要怎行唔知道。拄大坑国小对面吼，派出所，即马咧起新厝啊，派出所刷去边啊，伊即马咧起厝。我怎个行入去？我行入去，我还袂讲话哦。迄坐柜台的警察啊，足厉害。哦，你要来民政府上课吼？伊讲哦，你那遮厉害，我还袂讲话就知影。伊讲我看到我骗一个背包啦吼。啊，讲啊，行哦，行，又行来个遮。四年啊，咱的管区早就知影你遮啦。咱那是违法吼，早就抄掉去啊。其实第一间教室是头前迄五楼啦，迄阵仔阮来上课拢伫五楼。啊，第二间教室是边啊，即卖迄雷哥咧上课诶，我嘛是雷哥啦。哦，啊，这第三间上尾间诶，
不对，讲不对，这是第二经，迄经是第三经，安尼。咱若假，若是违法的吼，早就抄掉去啊。那有可能会愈去愈侪嘞，对不？吼，这是我大概甲恁讲啦哈。啊，无其实假来讲吼，因为我希望讲后边一寡物件较精彩吼，甲恁讲啊，才先跳过去。吼，为执政做准备，无一个中央个无一个政党讲吼，敢讲一定摕着政权啦。民进党敢讲后届总统选举一定选得掉，无一个人敢安尼讲。但是咱民进党讲，咱一定摕着政权，拢伫遐咧准备啊，逐个月叫来训练啊，啊，足急个呢，真正足急。阮一直认为啦，应该今年摕着政权啦，好，应该今年摕着政权。哈哈哈！啊，谢谢谢谢，好。哎，也袂啦，啊，做东西也早的啦。你爱想话人美国入来的，那还等于美国军事政府皇冠的，对不？做总统是当已经真正变作一个国家啦。嘿，还佫足早足早的，也袂咧。而且到时是毋是有总统，这嘛足大问题。咱再佫甲天皇去参详呢。吼，还佫甲。哈哈哈，嘿啊，上好免选举啦，啊这互恁看者吼，宜兰区的办公室都伫咧警察局对面啦，哦，警察也无安怎啊，对不？吼，足侪啦哈，注意。啊，这咱的文件啦，即种本我唔知即个恁有本无？哦，有啦吼，好，好好，袂紧啦，敢若之前应该拢有印几张啊吼，许互恁看，吼，好，你来今仔第一天来。你有穿衫，表示你较早捌来过吧？安尼哦，我你若随装穿好啊！哈哈哈！哦，厉害厉害！啊，你用准备好啊？好来，啊，这表示讲咱有照规矩来啦，无乱输来。美国叫咱做啥就做啥，哦。来，啊，这你有看过无？美国，咱的网站顶头哈。首页的有这样哈，因为美国像民调公司要来做民意调查啦，因为咱要执政啊嘛，要问看嘛台湾人对咱台湾的地位啊，对民政府有了解无？哦，所以做这个问题啊，教育公安是较清楚，但是伤细腻啦哈，所以我甲放大。我甲你讲一遍，恁伫只学到的物件爱来应用，安尼才真正了解。哦，我甲内底调出来哈，咱来做看卖啊哈。会安尼看清楚吗？会使啦，你要雾雾，但应该看会使哈。哎，你的父母或是祖父一方或双方是否1945年9月2号以后从中国来到台湾？二战之后从中国来到台湾的祖母、父母有无？咱若是本土人，咱就没有嘛，对不对？所以不是嘛，吼。好，不是继续做哈。啊，若是的，跳过第六条哈。你知道你的中华民国国籍怎么得到的吗？哎，恁即几工啊，无讲出甲恁讲，知影嘛吼，即边应该知影嘛吼。迄是，迄是中华民国用行政兵安规盖过去的，迄是唔对的哈，迄不对的哈，违反国际法。好，我来，起码知影嘛吼，较早唔知影。如果知道什么时候取得，1946年1月2号，去有中华民国强迫的，强迫的嘛。哦，你或你的父母。父辈、祖辈自愿成为中华民国国民吗？不是嘛？你敢去强迫的讲，我要什么？我要效忠中华民国，我要放弃大日本国籍，无嘛，不去签嘛，对不？哦，咱是用强的哦，哦。来，你的父辈、祖辈当年有更改为日本姓氏吗？有人有，有人无啦。但是不管有无哈，你即句刚刚江叔甲你讲嘛，1945年4月1号。所谓大人民的变作什么？公民了嘛？大日本帝国的公民。我们想一年啦，1895年，台湾挂日本了，两年内底你无离开台湾这个土地，那你本土的台湾人，你就主动变作什么？日本的国民了嘛？对不？哈、哦，所以不管有没有改都没有关系的哈，有改啊，有无改。像阮阿公因都无改啊，啊，阮伯公去日本。读册，回来，都不爱回来，爱就改，规个名拢改过，吼、
啊，咱台湾我知影有人改啦，有人无改吼，哎、啊，不影响啊，无影响你的日本大日本帝国的国籍吼、哦。但是咱即马无国籍哦，吼、哦，你也知影咱即马无国籍哦，哦，哎。你赞成使用国际法和战争法处理二战后台湾国际地位吗？咱干阿存这条路通行，这条路阁无行，台湾无出路啦，绝对无出路。啊，赞成啊，啊，当然赞成哈、啊。你是否认为应该让本土台湾人参与公开自由投票、公民表决，表达台湾人对台湾及台湾人民的主权有自治的权利？主题可以。自治是可以的、哦啊、所以我们这边答案是给你、哦啊、你不能说我要独立吧、哦、你可以自治但是不能独立、哦、好来你自认你是日本台湾人中国人日本人还是其他人吗有没有其他选择日本台湾人嘛、哦、因为父辈祖辈都是日本台湾人、哦、我的阿公阿嬷他们都是日本台湾人、啊哦，好，再来。你是否认为台湾应该在寻求成为一个独立的国家？这边讲是独立的国家哦，不是哦，啊，不是哦。我讲一遍，啊，台湾不能独立，恁这三天来有跟恁讲，想让台湾没事独立不？我们不是国家，第一个我们不是国家。啊，过来，我们被占领呢。咱去用占领，你即摆来话要独立，第一个面对的敌人是啥？美国呢？美国谁甲你，谁甲你霸落去？对不？咱够遐厉害。安尼吼，真的吼。啊，第一舰队现在在哪里？在左营。拢穿便服啊，好，安尼上好。真的吼。哦，好，安上好啊，安上好，点名，好，好来，嗯，来，根据前述背景认知哈，认为台湾是否应该再成为日本的一部分？是嘛？要回去大日本帝国，一定要先，哎，不，应该先从占领，你无占领这個情形，全部台湾拢知啊，足清楚。过来，爱等于大日本帝国。好、哦，过来等于里面大日本帝国。过来，根据前述被认知，认为台湾是否应该寻求成为中国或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不是。今天你让来家上课哦，表示你已经加减有一个概念了啦。那来家下上课，还佫认为讲啊，咱是中华，还是中国一部分，啊就惨嘛，啊就真惨嘛。来。最喜欢成为以下哪一国的公民？哎，台湾跟日本邦联啊，日本、中国、中华民国。咱会使做今麦日本人？袂使。哎，秘书长最近有跟你讲吗？即几工啊，想咱袂使阁当伊做今麦日本人？哎，今麦日本甲大日本帝国无共款啦吼，你知影嘛吼？咱是属于大日本帝国，咱无属于今麦日本，所以咱无可能做今麦日本人。吼、哦，吼、哦，今麦咱袂使做今麦日本人。啊，咱改在做邦联。吼、哦，来，你最喜欢台湾成为以下哪种情况？哎，日本的邦联国，啊，中华人民共和国一部分，美国一部分，维持现状。哈、啊、哈，不可能啦。哎，占领不可以依存。哦，占领不得移转主权嘛。美国马公以他对台湾这个土地没有野心，也不可能接受哦。日本的邦联国，但是这边我感觉这邦联国外你要改水一下哈。迄、那个大英国协，你知影吗？大英国协包含几个国家？很多国家呢，苏格兰本来不是英国的嘛，伊是那三百年前叫英格兰给占去嘛。哦，啊，苏格兰、英格兰。加拿大也是大英国血，所以你叫什么皇家空军，对不对？啊，是啊，是澳大利亚嘛，是纽西兰嘛，是啊，是让你们做大英国血。他们的最高领袖是谁？英国女皇哦，你的最高领袖是英国女皇哦。啊，咱回来大日本帝国嘛是同款，
其实还台湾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了，哦，你要先和美国见面，情形很民主，很足清楚的，哦，啊，再回到大日本帝国，其实还有很长的路要走。啊，既然易水公，我们还是承认天皇是我们最高的领袖，哦，你别再讲我，我要独立，我要把你的土地抢过来，没有这种事，哦，没有这种事，哦，好，这是这个题目哈，和您做练习啦，你第几遍学的物件爱练习，啊，你才熟。哦，啊，这观念这清楚，哎，啊，拄只甲恁讲的哈，我家己看遐是间接的证据啦。拄只咱讲，啊，你无看到美军啊，美军伫倒，哦，好，哦，这咱这学员已经甲咱讲真清楚了嘛。早了入来，左营迄边嘛有，大量清泉岗嘛有，但是哈，咱看无到美军，伊一方面穿便服啦，一方面吼，其实人数嘛无介侪吧。哦，啊，咱拢看咧，拢看咧，中央民国军队啊，无多啊，因中央民国代理美国占领嘛，哦，所以咱也无看到美军，但是早就入来啊嘛，咱利用占领，但是咱一直都唔来啊，啊，美国嘛，马甲你讲清楚，哦，对吧？美国就干的呀，哈，哎，台湾如果维持现状哈，获利最大是美国哎，好，哦，好来，啊，美军重新占领台湾，应该。这股应该改啦，因为美军占领台湾的情况非常的明显，台湾人民都知道。哦，啊，再来，台民政府接掌政权，咱去告美国，无任何人去告美国，是咱台民政府秘书长发生这个代志，咱告赢伊，所以伊应该爱将啥建款交咱，无可能交其他的组织。哦，啊，咱摕了建款，啊，就足清楚的嘛，欸啊！那雄雄基亚瓦掉，哎，啊！那想啊想啊想啊，起码变成大明政府，吼，哦，这就变成雄建基嘛。哎，美国总统宣布台湾向日本天皇，这条路可能要行较久啦，也无较快，吼，哦。因为你袂使一直讲占领嘛，你讲占七十栋啊呢，你这代志问题总是要解决嘛，土地要行人嘛，吼，哦。啊，这人拢出现了，啊！你中央民国无理由去留伊啊，你走走啊！伊甲咱吞达七十栋，愈到尾下来吼，愈，哦，恐怖。我啊惊啊，他是甲咱抢，甲咱占无唔对啦。吼，哦，中央有一站时间可能大概较稳定。啊，即马特别刷过啊，伊个嘛知影，拼性命哦，拼性命哦，够恐怖呀！啊，这个代志哈，目前咱也无看到，但是我认为啦哈，因为登机来，我安尼看啦。当然，我有一段时间我不爱参与嘛吼。登机来安尼看哦，看到即马，我嘛是感觉讲，今年应该是会成功啊。吼，啊，必须你嘛跟你讲，今年应该成功。吼，这个物件今年应该某一项、某两项应该看到就对了。吼，我是感觉我足欢喜的啦。你也未去找过人吗？哎，真好。好，哎，真好。哦，你哪个动画久的啊？你去外口去找人，你就知影。开始就挫折感的啦。真的啊，哦，厉害。嘿，我们早就开始用网络了。可是我跟你讲，哎，对，但是哦。我知足侪人拢知影，但是因也是安怎，无多认同啊。而且，所有媒体内底哪一种媒体最有力量、影响力最大？电视啦，毋是个网络啦，我甲你无骗你啦，电视啦，啥物啊？柯文哲短短时间内底会使得八十几万票，无毋对，伊有发动年轻人，有发动网军，咱嘛有咧做啊。啊，啥物啊？咱拼四档啊，咱哪会拼无柯文哲八十几万票？你是？哎，咱无，咱台民政府无讲我要补偿你18%呢。哎，没有错啦，是有一些东西啊，不能乱讲啦。真的吗？
上个月有报这个新闻啊。哦。哈，拢半暝咧报，啊，无怪拢无看到啊。半暝大家拢咧困，啥啥人去看到？好、哦，迄个啦。安尼啊。好、哦。好、哦，诶、欸，咱即个就。安尼啊，安尼啊，夭壽啊，真正是。哎、欸，咱就好呢，咱这期的学员，咱有遮较了解的学员对无？哦，澎湖进的哦，这无简单哦，朋友的无简单。好啦，我哥哥回得来，甲这咱这学员讲啦。我个人认为啦，你也是无赞同，不要紧。我个人认为啦，所有的媒体里面影响力最大还是电视啦。不管老的少年，啊，都足简单，准的就看，准的就看，哎，对不？系啊，啊，你看柯文哲想要得哈侪票，哎、欸，迄不是一大家报道尔呢？伊免去找遐媒体，媒体逐工去家找，一工内底吼，所有的电视台拢咧报伊的，是不是？拢咧报伊的啊，较紧哦，伊就免去做广告啊。大家都嘛知伊咧想啥咧讲啥，啊！咱民间有无人敢报啊？四年来，咱本来进前两年前吧，两年前就讲要去甲电视台买时间，无人敢报。好，好，好，好。好。好，我今天来讲到柯文哲，柯文哲现在最红的、最青的。哦，好，对了，对了。哦，好，来，来，过来，这点哈，这是那个占领哈，你什么？国际战争法里底有讲到哈，想让咱无看到美军，军队无需在所有被占领区存在以示占有。然而，占领军必须有能力在领土内任何地区迅速部署，以强施权力。所以，什么意思？我美军会使买无爱伫咧你台湾这边甲你驻军啊？只要你有代志，我飞机随飞过来，我随甲你控制，就是占领啊！第七舰队不是安尼吗？对吧？但有啥物代志，第七舰队随塞过来，伊要控制，随时会使控制啊！所以，每一定在台湾这边给你驻军嘛，给你占领嘛，哦啊、其实也是在随时给你控制，这就是一种哈占领。好，以上叙述可以知道哈，美军完全有能力在台湾岛内任何地区迅速部署嘛。台湾即使没有美军驻在，也是美国是法理占领区哦。这一点哈，可以回答不知道台湾尚有占领事实的无知者。有啦，叫占领，只是咱不知影，哦好来，哎、欸、啊，当然要回归大日本帝国，中国袂起来跳吗？啊，许多台商都这样想啊。中国是美国最大的债主，美国会怕他？可是啊，美国甲中国借上侪钱啊。我去调资料哈，去年十月份，啊，这第一名哈、啊，中国，美国共借偌侪钱？一条2527亿美金。是银哈，小数点啦，后边是银哈，美金咯、喔，美金，一条2524亿美金。啊，我去调资料，我惊着着。第二名是啥，你知无？嘿，日本，咱的祖，咱的母国日本。吼、喔，一条2000外亿呢，吼、喔，要惊死。啊呢，啊，可怜吼、喔，因为咱那一阵啊吼，一般节开始吼、喔，第一期开始上课了吼，咱就一个病一个病。啊，可能哈、啊，阿强阿嘛知影，所以呢，伊甲美国借的钱吼，愈来愈少呢。2013年12月份是一条3000亿，即马开始直直减，直减。啊，咱的母国日本那边啊，就害，直加。伊感觉红借伤侪钱吼，唔是好代志。我做老师的哦，真是啥物讲讲，我跟他借钱，借伤侪钱，即马特别的来。
啊，你想看卖啊？即马赶快哦！你借想着钱哦，美国，啊，若讨袂转来要安怎？向你损失，对嘛？中国大陆这样想着钱，啊，我若还袂出来时，损失上大是中国，我甲美国无关系啊！啊，无钱，啊，一定要钱，啊，无要安怎？对啊，哦，你别杀你，定要还我，啊，无钱，啊，无钱咩？啊，小怕啦，啊，怕人家人，就免还啊，是安尼啊，哦。我安尼是较粗鲁啦，但是哦，安尼哦，嘿啊，啊你也冇呆账嘛，对不？好，来，好，大兄想的嘛吼，我家己只有伫个长期时间拢伫个中国做生意啊。大概当然我若讲到台民政府，伊拢讲笑的，啊卖讲啊啦，中国甲即马较早无共款啊，卖讲啊，我咧甲讲。啊，好来，但是咱来看啊，美国甲中国啊，美国真正唔敢讲啥话吗？啊，来，咱先讲实力啦哈，这是法律啦哈，我先来讲实力。国家起码全世界上强的国家都是讲，嘛是个美国啊，经济上强的嘛，军事上强的嘛。我即边无资料哈，我甲较早的资料提掉啦。我甲讲啊简单一点好，我查过美国的经济实力哈，上无啊，中国的十倍以上啊。每一个人赚的钱哦，生产的能力哦，美拢是中国的十倍以上啊。收入嘛是同款，中国的十倍以上啊。经济实力上无中国的十倍。军事力量呢？中国即卖也无航空母舰嘛，迄个航空母舰还阁袂使小台嘛吼。美国几台？十台啊！美国的军事力量上无中国的十倍以上啊！这是实力啊！啊，咱过来讲，这是硬实力哈、啊！你使使人屈服的硬实力，经济、政治。啊，来讲软实力，哈、哦！啊，倒一边的政治较好，社会较好，文化较好，人民素质较好，美国啊！啊！中国咧比啥？问对啦，欠你上侪钱啊！你也无法度，我无行，你嘛无法度。吼、哦，这是实力啦。过来，对啦，没有错。吼、哦，过来，咱来看法律。台湾什么时阵变作日本天皇的？你知影嘛？哦，马关条约、下关条约，咱来讲下关条约哈。马关条约是中国咧讲的，咱这边讲下关条约。已经挂到中国了嘛？哎，讲唔对，已经挂到日本了嘛？对这边开始就变日本的啊，日本天皇的啊，对不？过来，哎，有记者，天皇的诏书，宪法实施了去了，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正牌嘛，无可能挂出去啊。正牌你占领无唔对，可以，你袂使占领我甲并吞，无这款代志啊，已经无这款代志，早爱行人嘛。照实的来讲，对不？你拼未拼啊？美国啊？即法律来讲，即、這个土地是日本天皇的，啊差差，这里去差啦，对不？啊也差呗，会啦，嘛是会差，我买嘛是差，啊差领导的代志啊，对不？你好大你来提看嘛呀，好大你来提看嘛呀，啊、哦，过来，过来，主权领土依存要有明确的条约啦。啊，电话咪讲，哎阿强啊，你咪拢讲啥物？哎，强拢嫌疑啊，哎，你拢讲啥？我咪讲开罗宣言。哦，波斯坦宣言，哦，伊去这边啊，马英九这边讲什么日华条约，什么投降文书、中战诏书啦，即个，其实啊，你详细来看，拢无讲台湾呢要挂啥，你讲哎、欸、啊，开罗宣言跟他有讲，但是我跟你讲，战争进行哈，要未结束的时阵，你要讲啥拢会使啦。战争了，和平条约定落去，和平条约定落去了，所有两边就照条约来行。条内底有写着有执行的，叫遵守。啊，条内底若无写着无执行的，执行遐宣拢作废啦，拢作废啦。啊，所以正白了，叫啥话落去行？旧金山和平条约啊。所以旧金山和平条约比加的拢啥？比这些的位阶都还要高啦。啊，加若无执行的啊，都无啊，没有了。啊，旧金山和平条约刚好讲台湾挂好像。无啊，嘛没有啊。凭啥物讲答案是你的？啊，凭啥讲答案是你的？啊，
早期哈，当人去中国做生意哈，有啥物意向书，你知影吗？不是合约哦，是意向书哦。都查去的时候，唔知阿公公哈啊，做生意来，中国民哦，我跟你签意向书哦，意向书签完以后，大兄等于开始哦，行善行善行善了，好啊，寿元港，我们这个货要送过去了哈，我们要准备收款了，哟、我们没有跟你做生意啊，你不是有签意向书吗？意向书有啥意思？意向书可以反悔的，我现在有这个意向，但是呢，什么才是为准？什么为准？客户为准啊，落订单才有准算啊。早期是安尼啦，宣言就是同款啦。我即摆有这个意思哦、战争结束了啊，这无法度执行啊，哦，无，就是无，是安尼。哦，讲较简单就是安尼啦。你讲中国那边啊，还是大商？哦，好啦，嘿，咱卖讲，好、哎，主，因为主权领土的移转要有明确的条约嘛，啊，无写，无边卡，就是无嘛，就是无要有移转嘛。咱伫个民间进行，咱伫个民间家己买土地过户嘛是共款啊，对不？你若无写讲这土地、这个厝要过户谁，嘛是无准算嘛。哦，好，这上重要，占领不得移转主权啦。你袂使来啦，讲占占诶，中华民国来占占，我这我诶，本来是有拍算讲要，确实有拍算讲台湾这块土地要予中华民国，但是拢无，安怎拢无过户啊？啊，你一开始就是一直占领啊，你若照国际法来就是占领啊，你就是袂使啥，袂使移转主权嘛。到尾啊，知影讲无可能啊，无可能移转，无可能去定调讲台湾去挂予你中华民国，无可能。啊，占领不得移转主权嘛。啊、你到时要行人啊，让你占领也不要紧，该行人爱行人。哦，文明现代国家要遵守国际法、啊。你看，美国攻打伊拉克，一定要把人国家灭掉啊，是不是啊？海山政权归拢扳掉嘛？啊，海山不是去用拍死吗？虽然美国个拍死的。那照较早的想法，哦，足好，来，这块土地变我美国的。但即马现代国际社会袂使安尼啊，国际法已经无准准安尼啊嘛。打仗胜了可以占领，不能并吞。哦，搞不了嘛，先吼，先伊拉克人民啊，赶快啊！打完这个土地，本来想的，你都要行人嘛，哦，你就是要行人。啊，中国是流亡政府，咱拢知影是流亡政府，但是咱要讲清楚，什么是流亡政府？什么时候开始流亡？嘿，1949年，对不？伊去哦，阿强啊挂出来了，走来台湾。迄阵啊，台湾这个土地是怎样的？嘿，一个日本的，嘿，旧金山和平条约签了吗？还袂签吗？伊还袂放弃啊，对不？所以这个土地，迄阵啊，还阁是有人的啊。哦，啊，前一阵啊，到即马开始，这个土地马上无阁挂出去啊。啊，你伫别人办的土地，啊，你毋是流亡政府，啊，袂晓的。哦，流亡政府不能就地合法，流亡政府要。什么款的经营之下，才会合法？你知影吗？嘿，伊还去等于家己土地，所以中华民国若要合法，伊还去等于中国，等于倒位，等于南京，都开始重新取得政权，伊才有可能合法。啊，对啊，伊等于敢有可能去拍啊北京政府？无可能啊，对吧？伊离开台湾了，中国唯一一条路通行，统一。但是有人讲哈，中国统一拢叫伊讲台湾去用食去，没有不可能啦。统一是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应该是中国人统一。所以，其实咱民政府起来吼，迄北京政府爱感谢咱才对啊，对不？咱起来了，中华民国才会较早离开嘛，伊也甲咱感谢嘞。哦，好啦，咱即个到这哈，恁下课一下哦，先到这里。下个休息10分钟，好，10分钟，谢谢。